一头巨大的蓝色鲸鱼从远方缓缓地靠近你，它静静地与你并肩游着，像是一位亲昵的好朋友。它理解你的重量，也见证你的轻盈。你和它在海中游着，没有语言，也没有身份，只有生命与生命的相遇。大海承接着你，像是这世界上最安全的怀抱。现在的你不是谁的谁，你就是你自己，独一无二的存在。你有自己的名字，你的呼吸，你的感受，你的意志。现在的你非常轻松，仿佛身上的负担、压力、责任都让海水洗净了。